月入过万，看来不好干，很危险的。这个空调是压缩机转，风机不转，很明显哈，风机去球了。因为上一次我检修过哈，电容没啥事儿。这个施工挑战啊太难了，我坐在这个外机上面，然后还要伸着手够这个外机。这个顶盖还行哈，我之前卸的时候它只有一颗螺丝，那边没有螺丝，其次是有螺丝的，之前那个人都没有上，换个风扇而已。哎呦，我连个屁都不敢放。现在你看气人不气人啊？整个大壳子都是一体的，前面这个滤网根本拆不掉，它是焊上去的，一体的。拆这个大壳子不可能哈，因为我有角磨机把这个滤网给切了。这个滤网主要是挡一些小鸟啊啥玩意儿，不让它在里面扎窝。像我这切了就是切了哈，装不回去的。这个电机倒好换哈，前面一颗螺丝，风叶拔掉，还有这些线哈，前面的端子够不着，咱留一个灵活线都行了，剪的稍微长一点。这些线都不要了，就留一根灵活线都行了。这个电容留着。像这固定螺丝哈，电机的固定螺丝，你不拿电钻卸真不好卸。这换个电机多少钱我也不知道哈，反正成本倒不贵。买的时候注意轴长啊、螺丝孔位，其他的没有哈。我买的是3根线的电机，红线、蓝线是灵活线，中线是电容线。这是2个电容哈，因为它需要 2.5 的，我没有，我一个 1.5 的，一个1微法的，给它并了一下。像这活收费的话，我估计至少得300块钱吧。像我们不要钱，我们都是冤大头吧。这个滤网都不要了哈，因为装不上去了。那些小鸟啊啥的，小心点哈。万一装上去了，不要找我哈，得找厂家去。这设计的啥玩意儿？这外壳，车长，这是钱难挣，死难吃啊！月入过万，很少有人来干哈，像那专门修空调的，比我挣的太多了。好，下一见。